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贝克叔。这次要聊的主题是，这就是告白最佳时机。我知道大家都想知道，什么时候我才要说我内裤穿什么颜色？好，没有人想知道，在乎我内裤穿什么颜色的，下面留言打加一，刷起来。这不重要，反正就是告白最佳时机会是什么呢？我先说，会有许多人会觉得不用告白啊，我不用告白也可以在一起啊，或是一定要告白，女生觉得这很重要，虽然我告白都被拒绝，但一定要告白。所以到底要不要告白？我认为这没有一定，就是看个人选择。而我个人只要对方是我想要交往的对象，我最后都会用告白结束这回合，这是我的原则问题。你没有一定要这样做。其实你要了解的是，告白它不会是真的像字面上的问答一样，我喜欢你，你要跟我在一起吗？好呀，我考虑。不要，不是真的需要等对方答案，而是你会去做到告白，就是你确定你会在一起了。你根本不会有个想法是，他会不会拒绝我？我这样告白会不会吓到他？最近有情敌出现了，我先告白抢先机。你以为你在抢头香吗？你都不会有这些想法，没有一个拒绝的可能性，不会像是在赌博，他答应的几率是六成吧，拒绝是四成，不会有几率或是像赌博，而是你讲了就是在一起，就算对方说考虑，你说考虑就是不要，那就算了，对方也会赶快说在一起。简单来说，你的告白是在对方一定就是喜欢你，对方一定就是会跟你在一起，你再去告白，这就是告白的最佳时机。而很多人做的方式却是连约会都没有就去告白，一股脑以为告白就很简单的 yes 或 no。 你这样做只会得到 no 而已好吗？又或是约会一次连手都没牵，对方跟自己互动只是像朋友就告白了，之后对方说考虑是因为不忍心直接当面拒绝你，你就在那边他到底喜不喜欢我？天哪，天哪！之后想了一个礼拜，对方把你封锁了。所以重点是，你可以判断对方被自己吸引到什么程度了。他跟你单独出去约会了好几次吗？他会跟你做亲密的事情吗？他在你面前是做自己放松，把生活大大小小事都跟你说吗？他会很在意你对他的评价吗？他会不会在你面前放屁还笑着看你？这些都只是举例，非常多都可以去判断对方有多喜欢自己。而假如你对对方吸引到了，对方喜欢你的程度很大，那么你有没有告白都没差，不影响你在一起，甚至你不用去告白。大部分情况是女生会一直跟你确认关系，她要知道你对她感觉如何。所以有很多人说不要告白，绝对不要告白，是因为她让你绕过会被拒绝的可能性。但其实你绕过不代表你可以吸引到对方。对方要不要跟你在一起的关键不会是你有没有告白，有没有嫌他放屁很臭，而是在整体互动上，你有没有持续的吸引他，让他投资越来越多，最后他离不开你。重点在持续。有些人是用装的方式，他就没办法持续的吸引女生。所以你已经确定吸引到了对方了，你可以选择告白跟这个对象在一起，或是选择不告白，继续互动像情侣，等这个对象自己跟你确定关系都可以。其实你要不要告白都可以，但我个人的做法，我会做告白这个动作。这个动作不是说一定要对方给我个答复，不在一起我就哭哭。为什么你不跟我在一起？因为我肚肚很大吗？不要这样，而是我尊重这个关系，不是随便一个人都能当我女友。能当我女友的人，我都是认真对待这个关系，所以我会选择告白。而假如真的好巧不巧，我判断错误被拒绝了，那我也不会说什么或死缠烂打，就继续自然的互动，不会觉得这会影响我们之间的感情。很多人告白被拒绝会呈现一个不知道怎么跟别人相处，觉得跟对方讲话很怪，慢慢彼此就疏远了。你觉得尴尬怪，不主动去还场，人家是女生呢，你要让她去还场吗？所以你是个男人，你就算被拒绝，你也可以用轻松的态度自嘲去还场。我鼓起很大的勇气哎，你好坏哦！用这样比较轻松口吻的方式来面对被拒绝的情况，舒缓对方的压力，而不是你被拒绝就在那边哦好，那你等等自己回家吧。我们切八段，哼，对方就我为什么要跟这种人约会啊？所以其实要不要告白都是看你自己，而最佳时机点都是在你确定吸引到了。大部分的人都是在好像快失去这个关系才去告白，又或是一直假装成朋友，突然一个脑波落就告白，对方还吓一跳，哈，你喜欢我？真的假的？我以为你喜欢我朋友欸，我没有喜欢你欸，但我们可以当炮友，屁啦，最好那么爽啦。所以你们没有让你们之间互动的温度上升到热度够确定吸引到，
不要乱告白。还有，不是只有告白可以表达喜欢。当你在单独约会的时候，对方就可以意识到你们不会只是朋友。这时候你就好好展现自己去吸引对方就好，眼神、表情、开玩笑、肢体动作都会展现出来，你们不会只是朋友，你们是往男女朋友发展的。但不要乱做，你这样做看着对方，你会被告啦。你开心，对方也开心。不要只为了自己爽去伤害人和骗人。你看了我很多影片，还到处伤害人、骗人的话，我瞧不起你。所以小朋友们，大家都学会了吗？告白最佳时机就是，没有错，就是发生关系之后哟。没有啦，是你判断热度够的时候。绝对不要因为要失去或是这关系有不稳定危险才告白，不要让自己去自爆，不然就会换到已读不回、不读不回，你已被封锁三个连续记哦。好，我们今天话题就聊到这边。想看我生活，可以追踪我的 IG。喜欢的话，可以帮个喜欢、加订阅还有分享哟。不要忘了开小铃铛，可以收到我最新消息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Hello， 我现在有线上课程服务，有兴趣的朋友请不要错过，可以点下面说明栏连结查看课程资讯，或是影片上面这个连结可以看到课程资讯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拜拜。